娘，我决定不嫁给顾云峥了。宁儿，你和顾云峥是青梅竹马，你俩的婚期就在下月，为何现在突然这样说？况且你也知道，咱们云国朝廷有令，女子若年满20还未出嫁，可是要强行配婚的。你今日突然不嫁，后果很严重，你可明白？女儿明白，顾云峥确实算我的青梅竹马。阿宁妹妹，送给你。他曾亲口说过喜欢我，还说要一辈子守护着我。哼，连3次金都不合格，我看你根本就是懈怠。把手伸出来，为父今天必须要好好的教训你一下。沈伯伯，沈伯伯，都怪我平日里带坏了阿宁，您要打就打我吧。是吗？那你对他受罚。甚至他还送过我定情玉佩，还说等他功成名就，要娶我做他唯一的妻，和我一生一世一双人。从那之后，我便满心欢喜的等他状元及第后来见我。阿宁，等我入朝做了官，我就来沈府提亲。阿宁，我初入朝堂，根基未稳，不宜成亲。等我建功立业后，一定来提亲。阿宁，再等等我，等我一切都稳定了之后，就用8抬大轿来接你。可我没想到，最后我没等到顾云峥的8抬大轿，却等到他带回来了另一个人。阿宁，这个叫程福锦的女人是3年前冬天出现的。这是谁家的姑娘？我好饿。来，谢谢你，你能不能谢谢好收留我？如果再找不到住处，我肯定活不过今年冬天。求求你，求求你，求求你了！程福锦是外地逃难来的孤女，父母双亡。我见她可怜，便将她收留在身边。上哪儿弄的一个小丫头，倒是粘人的很。去年捡的，我看她挺机灵的，便把她留下来。我本以为程福锦会听话懂事，可没想到，她见到顾云峥的第一眼，就已经动起了心思。云峥哥哥，你这次回来打算待多长时间啊？待不了几日，朝中还有许多事情。顾公子，对不起，顾公子。我没事，你手有没有事？没有。一开始，顾云峥和他还遮遮掩掩，到后来，直接变成了明目张胆。傅锦到底是女子，云峥哥哥，你该注意保持些距离。
小姐，对不起，您误会了，我向你道歉。沈宁，你就这么容不得人吗？父亲不过是同我说了几句话，你就让他下跪？似你这样的妒妇，以后谁还敢要？走。这顾公子和沈家小姐不是有婚约吗？怎么还当众下她面子啊？男人3妻4妾多正常呀，定是那沈宁善妒，这种女人娶回去也是母老虎。要我说呀，这沈小姐都20了，顾公子要是不要她，这名声怕是只能嫁个乞丐了。我从未想过，那个曾经说会永远保护我的顾云峥，有一天会成了伤害我的罪魁祸首。娘，我想清楚了，哪怕被官府强制婚配，我也不会再嫁给顾云峥。好，好，好，既然你这样说，为娘便同意你的想法。不过你放心，还有1个月，娘啊，娘一定会给你物色一个好的夫婿。谢谢阿娘。不过，那个顾云峥，你最好问清楚，是不是真的要娶那个贱女人，免得等你嫁人后，他再来纠缠。女儿这就去问。顾云峥的丫鬟说他来了情人桥，又不是七夕，他来这里干什么？阿锦，我若是能早些遇到你就好了，都是怪我当时太冲动，先跟沈凌定下了婚约。别说了。只要能和顾郎在一起，就算是无名无份，我也愿意。不，我要娶你，8抬大轿，3媒6聘，一个都不能少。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纳入族谱的贵妾，就算是沈宁，也休想欺负你。原来他5年来一直不越界碰我，并非是尊重我，而是爱我不够深罢了。锁住了，阿宁，这辈子你都别想再离开我了。顾云峥，你竟无情，我便休息。此生我都不会再爱你。阿宁，你在这儿做什么？他看见我把同心锁扔进河里了吗？不过，想来他也不在乎了吧。顾云峥，这是我最后一次为你落泪。刚才的话，
你应该都听见了。我放不下父亲，我要纳她为贵妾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也会娶你。无论如何，你都是我唯一的妻子。好，我知道。你不要生气，下个月我们就成亲了。到时候，你和父亲都是我的妻子，我绝对不会偏袒任何一个。是吗？那去年今日这里发生的事情，你可还记得？云峥说在桥上等我，怎么还没来？小姐，这是在等顾公子吧？我不是说了，今晚不用你伺候，你怎么还跟来了？我可不是来照顾小姐的，我是来见顾郎的。我再说一次，郑哥哥是丞相之子，你一个丫头，顶多做个通房丫鬟，通房与奴婢无异，远不及嫁给管事，好歹能做个正头娘子，不比为奴为婢强。沈宁，虽然你是大小姐，但顾云峥只能是我的。你小姐，你就成全奴婢吧，奴婢是真心喜欢顾公子。沈宁，你在干什么？沈宁，你在干什么？云峥，不是的，救命！救命！哎呦，快呐！快救人呐！去救一下呀！哎呦，这样当着河南的搂搂抱抱，伤风败俗啊！这是。要是我女儿这般行事，我肯定打死她。就是。沈宁，这下你满意了？没想到你是如此恶毒之人，连一个宫女都不放过。云峥，不是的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我推的。行了，闭嘴！我不想听你的狡辩。云峥，男女授受不亲呀！对，就是男怎么可以这样？昨晚伤了脚，还受了风寒，整整伤了10天10夜。不是我，是他自己跳的。云峥，相信我。而顾云峥，你一次都没来看过我。安宁，我要跟你说件事。什么？我决定纳傅景为贵妾，这些都是拜你所赐。当日我当众碰了她的身子，我必须要对她负责。你来，就是跟我说这个。安宁，我也是被逼无奈，谁让你先闯的祸？那若他不落水，你便不会娶她了吗？安宁，过去的事情就不要提了，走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有家。小姐，老夫人动作可真是快，才短短几日就帮你定好了新的亲事，就是不知道是哪家公子，生的可是好看。无论是谁，只要不是顾云峥就行。老板，我来取我定制的嫁衣。沈小姐，您的嫁衣顾公子不是取走了吗？他没给你吗？肯定是拿给陈富锦那个贱人穿去了。他们的婚事仓促，根本没时间定制嫁衣。他们凭什么把小姐的嫁衣给别人？不行，
我们去把佳怡拿回来。脏了的东西我不要，但他欠我的，我会让他还回来。爹，娘，他们是……这便是宁儿吧？我是你远房的婶婶，不过啊，已经出五服了。听说顾家公子不要你了，怕你被随便指派给那些不靠谱的阿杂东西。堂婶特意带我娘家外甥来跟你说媒。爹娘，这就是你们帮我找的夫婿？谁说要让你找这样事儿？分明是他们自己凑上来的。来人，把这2个不知好歹的东西轰出去！慢着，沈夫人，莫怪我说话难听啊。这京城谁不知道你家女儿和顾家公子从小就定了婚约的？宁儿的名誉早已毁了，谁家愿意娶个破鞋呀？大婶儿，说话注意分寸。如今那对方上赶着要娶个贵妾，这宁儿要是硬着头皮嫁过去，那一定是被压着抬不起头来的吧？我说的对吧？与其呀让宁儿去受妾室的气，那不如找个赘婿。就我这外甥啊，老实本分，他要是娶了宁儿啊，还能继续留在你们沈府，到时候宁儿就可以陪在你们二老的身边，为你们养老送终了。这岂不是两全其美的事儿吗？是啊，我一定会好好对待宁儿的，是吧，沈姑娘？滚！你居然敢打我！你居然敢打我！你打你又如何？别说是打你，就算是拔了你的舌头，都是你活该。哪来的乡村野妇？沈宁是我的妻，若是再让我听到你们打她的主意，别怪我对你们不客气。之后就算是杀了你，还不快滚！你给我等着！安宁，你没事吧？这是当初那个他。等我入朝做了官，我就来沈府提亲。下月初8是我纳傅锦为贵妾的日子，你若是想来，记得拿上这个。看来终究不过是昙花一现。最近府里忙，没有时间。忙？爹娘在忙我的婚事。是啊，咱俩的婚事确实也该提前准备。等我纳完傅锦为妾，你就乖乖等着我八抬大轿来接你。爹娘很快为我选好了新的夫婿。出嫁那天，正好是顾云正纳妾的日子。阿宁此去千里，要是在夫家受了委屈，就写信回来。若是你那夫君待你不好，你只敢回来，爹娘养你一辈子。爹娘为我寻的那夫婿，听说是个病秧子，想来也没力气对我不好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该走了。顾云峥，都是你害得我不得不远嫁，此生我都不会原谅你。起轿！沈宁儿，你是千金小姐又怎样？
到头来还不是我先嫁给顾郎。今日怎么不见沈宁？回少爷，沈府今日无人前来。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他到底在干什么啊？哎，不对，顾少爷，刚刚过去的那个陪嫁丫鬟好像是沈小姐的人啊！啊！顾云城，你果然骑着高头大马，抬着八抬大轿来了，只不过娶的却不是我。那个新娘子。哎呀！上！怎么了？顾郎，妾身突然想到，妾身一介孤女，没有备下嫁妆，万一那些宾客嘲笑顾郎，可怎生是好呀？放心吧，我已经想到了，早早就为你准备下了嫁妆。再说，这偌大的云城，谁敢笑话你夫君？顾郎对妾真好，真是个小傻瓜。沈宁那么爱我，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应该是我看错了。哎，少爷。刚才踢疼你了？顾郎踢得好重，把妾身都给踢痛了。知道踢疼你了，我抱你去拜堂。顾郎，这样是不是不合规矩啊？我是顾氏家主，我就是规矩。我办事儿，谁敢管？顾郎真厉害。请新郎踢轿门，郎君日后不惧内。娘子就是用来疼爱的，惧内又何妨？这个谢怀燕，想法倒是与大多数男子都不同。娘子小心，离吉时还有些时间，娘子勿急。不是说我嫁的是个病秧子吗？娘子小心，前面有台阶。哎呀，新娘子来了！这就是那个妾呀，伤风败俗呀！我真好奇呀，我要看看长什么样，把她迷成这个样子。听说长得不错，就罢了。看看就这么进来了，这不太合规矩。怎么不见沈宁？难道他是不想看见顾郎娶别的女人，故意消失，不想给你面子啊？他敢！神府贺礼！你家小姐怎么没来？今日我大婚，她竟敢不来？顾公子不知道吗？我家小姐已经成亲了，而且婚期就在今日。怎么可能？他等我娶她，足足等了5年。再说了，他明日就满20，有谁会娶呢？难道沈姐姐是故意让家丁与顾公子说这些话，好让你抛下婚礼，去沈家找她？我家小姐真的已经嫁人了。顾公子不信，可以翻看沈家给你发的喜帖。什么喜帖？因为婚事仓促，
老爷昨夜才派人往外发喜帖。你有收到喜帖吗？是这个吧？因为是同一天的婚礼，小的以为公子肯定不会过去，就没给公子。我不信，我不信他会另嫁他人。不行，皇上就要成亲了，你不能走啊！下手真重啊，说走就走，怎么走啊？这就不成了。什么理智啊！沈宁，最好乖乖给我待在沈府。果然是骗我，那么爱我又是这样的灵蛇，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你耍这么多手段，不就是为了把我从婚礼上拽出来？我来了，不过你要承担惹怒我的后果。你为什么穿着沈宁的衣服？这套衣裙是阿宁表姐送我的，她说她已经不喜欢这种颜色了，丢掉可惜，不如送我。沈宁呢？她人在哪儿？这位公子是来送阿宁表姐的吗？你来晚了，她已经被南方花轿接走了。不可能，她这么爱我，不可能嫁给别的人。你说谎！沈宁，这又是你的小把戏，对不对？人呢？东西呢？他的东西呢？我不是说了吗？阿宁表姐已经被南方的花轿接走了。不可能，她不可能另嫁他人的。沈姐姐她真的嫁人了，妾刚刚问过沈夫人了。顾郎，忘了沈姐姐，跟妾回去成亲吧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是你？既妃之音，小姐为何如此伤怀？实在下唐突，实在是小姐的琴音太过哀婉。易经云：怒伤肝，悲伤肺，气伤心，思伤脾，怒伤肾。为了小姐的最爱之人，还请小姐切莫悲哀切思。我怎么记得这句话出自《麦经》啊？原来是出自《麦经》啊！真是年纪大了，脑子不中用了。沈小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慢着！慢着！安宁，你怎敢私自嫁给他人？顾公子，我和你已经无话可说，请你离开吧。无话可说？我们在一起5年，怎么就无话可说了？顾公子，想来你是得知今日我与阿宁成婚，特地前来祝贺的吧？亲友们劳累了一日了，爹娘，不如请大家入席吧。对。啊，对，诸位，今日辛苦了。不认识谁啊？庭院里宴席都摆上了，大家先入席吧，请。哦，走吧，请。
顾公子，要不你也去外面喝一杯？你不要在这给我摆出一副家主的样子。我同阿宁5年的感情，岂是你能插足的？我不管你们之前发生了什么，但阿宁是我明媒正娶的妻子。顾云峥，你算什么东西？要不是你趁虚而入，阿宁将会是我的妻子。那你为什么会被趁虚而入？当时的你在做什么？微烟韶华流转，耗尽了3000之战。怪影错阳差，却偏顾公子，请回吧。如今，我只想好好和谢老过完后半生。可是你根本不爱他呀！你跟一个不爱的人在一起，你怎么可能会幸福？只有我才能给你幸福。可是，我也不爱你。怎么可能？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青梅竹马，在一起5年，5年呐！这个世界上没有人能比我更加了解你。那你就更应该看得出来，早在情人桥那天，我就已经不爱你了。怎么可能？你怎么可能会不爱我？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风雨，难道就因为我纳了一个妾，你就要抛弃我们5年的感情吗？再说，我纳父亲，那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啊。阿宁，我知道是我对不住你，但是我碰了父亲的身子，我若不娶她，那他能怎么办？外面的闲言碎语足够杀了他。那我呢？全京城都知道你要娶的人是我，你这样做又置我于何地？你明知道她是渔女出身，水性极好，你却还是要下水去救她。你甚至都不问清楚她到底是怎么落的水。程父锦不止一次和你袒露爱意，当时的你难道不明白那次落水根本就是一场逼婚的阳谋？阿宁，她无亲无故，又是个柔弱女子，我自然是要多照顾她些。而且她还小，少女的感情总是来得单纯和炙热一些。是，她只比我小1岁。你有家人护着，而她只是一个孤女。阿宁，你什么时候变得心眼这么小？多说无益。顾云峥，如今我已经嫁为人妻，你也娶了主义的家人，从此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只盼以后再无相见之日。我不答应，我不答应。阿宁，那年你想吃巨富楼的糕点，我起一大早排了3个时辰的队，我终于买到。回来的时候，我生怕糕点凉了，就一直揣在怀里。这件事情你忘了吗？还有那次你背不出3字经，沈伯父要打你手板，让你伸手，你不肯，你怕疼，我就伸出自己的手。那次我被打了之后，1个月我都握不了笔。之后我被父亲罚跪祠堂，你让沈伯父带着你来顾家做客，为的就是偷偷从门缝里塞糕点给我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提那些陈年旧事做什么？还有那一年冬天下了特别大的雪，你想出去玩雪，之后不小心摔伤了腿，我就背着你一路走回的沈府。之后我在床上躺了大半个月，这些事情你难道都忘了吗？顾云峥，你确实以前对我很好，我也很感激你，曾经让我拥有过美好的岁月。可那些都已经过去了。
谢郎才是要和我度过余生的人，以后我只会爱他。我不就是纳了个妾吗？你自己出去看一看，外面哪个男人不是三妻四妾？我也就只纳了一个而已。再说了，你又怎知他未来是否会妻妾成群？我此生定不会纳妾。你说什么大话？每个男人都会说。我以前也同阿宁讲过，你不要相信他说的，男人的嘴都是会骗人的。我相信谢郎。我父亲说过，我公公这一辈子就没纳过妾，一夫一妻过了近30年。再说，我相信我父亲的眼光，他不会看错人的。阿宁，你凭什么叫阿宁？阿宁是我的，我绝不会让她嫁给别人。谢怀燕，你就给我死了这条心！阿宁，跟我回家。顾郎，顾郎，对不起，跟我回去吧。你这样，我真的好心痛。沈姐姐，你就跟顾郎回去吧。顾郎他真的很在乎你。你叫谁姐姐呢？我沈家出5府都没有姓程的亲戚。我知道自己出身卑贱，比不上你金枝玉叶，可未来你我都是顾郎的妻妾。我叫你一声姐姐，不为过吧？我都想好了，等你也嫁进来，你就负责顾郎的田产铺子，我就负责顾郎的日常起居，咱们俩就像娥皇女英那般和睦相处，一起照顾夫君。这声姐姐，我承受不起，因我此生都不会嫁给顾云峥。为什么？难道你变心了？你怎么能变心呢？顾郎那么爱你，你以为顾郎真的爱你吗？他只是受不了被人抛弃。你要是跟着他回去，不出3天，他就又会将你弃如敝履。你朝谁翻白眼？你又朝谁笑？你冲谁翻白眼？你又冲谁笑了？阿姐，这3年，我早就想狠狠地扇你了。顾郎，妾的脸好痛。阿宁，你凭什么打父亲？他不就是劝你跟我回去，你至于吗？再说，他哪儿说错了？人家娥皇女英都能和睦相处，你为什么就这么小心眼？是，我就是这样小心眼。顾公子，请你离开，去找你心目中大度的娥皇女英。我就说你一句，你就让我回去？安宁，嫁人不是儿戏。你今天要跟姓谢的入了洞房，今日之后你便是残花败柳，我就再也不可能娶你了。那就恕不远送了，二位。谢郎，咱们离开这儿吧。好。不许走！都是因为姓谢的这个病秧子，只要他死了，阿宁就能跟我回家了。顾云峥，你若是敢伤谢郎分毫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沈姐姐，你怎么还帮着别人啊？你不会真的变心了吧？去死！谢郎！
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只是许久不曾活动，有耗力过度。顾云峥，我本想给你留几分脸面，好还了幼时你对我的照父之恩，可你竟敢打我的夫君！你现在就给我滚出去！再敢来谢府闹事，休怪我对你不客气！你凶我，受伤的可是我呀！刚才你也看见了，这个姓谢的，他明明身手这么好，根本就不是病秧子，他是在骗你啊！安宁，你难道还看不出来吗？他是在演戏啊！那这样不是更好？我的夫君身体健康，且武功高强，这样我们以后就能白头偕老。连欺骗都能忍受，看来你是真的变了心，爱上这位谢公子了。对啊，连欺骗都能忍受，那就是真爱。当时的你难道不明白，那次落水根本就是一场逼婚的阳谋？安宁，她无亲无故，又是个柔弱女子，我自然是要多照顾她些。不，你不能爱别人，你只能爱我。顾郎对你5年的恩情，你不能忘恩负义。你要是再敢插嘴，我撕了你的嘴！顾郎，你看姐姐。顾公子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和你客气说话。若是你再敢纠缠安宁，我定让你生不如死。顾郎，你会死的，咱们回去吧。顾郎，你会死的，咱们回去吧。阿宁，今日我先走，改日我一定会来带你走的。姓谢的，你要是敢动阿宁一根手指头，我定杀你！行了，别装了。娘子要打要骂都使得，就是千万别生闷气。我根本就没有生你的气。娘子真的不怪为父骗了你。刚才你若真是个病秧子，早就已经死在顾云峥剑下。回想刚才那一幕，我只有恐慌和庆幸。我怎么会怪你？多谢娘子体谅。凤冠是不是很重？为父帮你摘下来。娘子，为夫帮你把嫁衣也一并脱了吧。啊，我还是自己来吧。这件嫁衣确实繁琐，自己根本弄不好。好。谢郎，你动作怎么那么娴熟？因为这凤冠和嫁衣都是为父亲自设计的，只是时间仓促，不够精美。谢谢啊。我娘子是要与为父相伴一生之人，以后都不用说谢字。
你那个谢郎，今晚可不可以别？为父明白，来日方长，为父不着急。睡吧，明天还要早起。少年语，年轻跑，风骨皆好。琴声袅袅，笛声袅袅。夫君，别喝了。安宁，你别离开我，都是我的错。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惹你生气了。我一直以来爱的只有你一个。好。那你不嫁给谢怀燕了吗？不嫁了，我只嫁给顾郎。怎么是你？夫君，这个时候除了谢深，还能有谁呢？顾郎，你怎么推卸啊？夫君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让妾伺候你吧。滚开！夫君，我是沈宁啊。不是沈宁，都怪你这个女人从中挑拨，安宁才会离开我。我挑拨你和沈宁的感情？顾郎啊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脸说出这种话？明明是你自以为沈宁离不开你，所以肆意践踏他的感情，他才选择离开你。没有，我没有践踏安宁的感情。我那么爱她，我怎么可能践踏她的感情？顾郎莫不是喝醉了酒，就失忆了吧？是谁趁着沈宁不注意，偷偷与我举止亲密？其实沈宁都看见了，只是他隐忍不发。他期盼着有一天，你自己幡然醒悟，自决断了和我的牵扯。好几次夜里，我都看见他坐在窗边垂泪。到后来，你更加肆意妄为，竟然跟他说你要娶我为贵妾。正妻还未进门，就要娶贵妾，你真是踩在沈宁的脸上，狠狠地践踏呀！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也不想。都是你，要不是你当初跳下情人桥，我又怎么会碰你的身子？当初确实是我设计逼婚，可后来呢？在情人桥上，你抱我、吻我，被沈宁撞见，也是我设计的吗？我真是个混账！顾郎，忘掉沈宁吧，和妾在一起吧，妾会永远爱你。
请您喝茶。娘，请您喝茶。好孩子。这个呀，是你祖母给我的，现在我把它转交给你。以后，我们这谢府和怀燕都交给你了。娘，儿媳刚嫁进来，就掌管钟馗，只怕会力有不逮。可以找怀燕帮你呀，你呀，可别听别人说她是个病秧子就心疼她，她呀都是装的。娘，你最爱吃的杏仁酥。你怎么知道我最爱吃杏仁酥啊？今天是七夕节，阿宁，一会儿啊，让怀燕带你去情人桥逛逛吧。燕州也有情人桥。你看，是不是有种熟悉的感觉？为什么燕州的情人桥和京城的一样啊？因为这座情人桥啊，就是仿造京城那座修的。传闻燕州情人桥的修建者曾在京城的情人桥遇见了此生最爱之人，后来娶她为妻。他想把好运带给全燕州的百姓，让全天下的有情人终成眷属。有情人又哪儿都能成眷属，只是阴差阳错罢了。我说的也是谣传，真正的原因是修建者是京城人士，他呀有个特别凶恶的老婆，不准他熬夜画图纸，没办法，他只能把京城那座给招搬过来。我若是不满意，你是不是还能找出第三个故事来？娘子容为夫想想，没准还真有。我知道这附近有一家小馄饨店，味道还不错。娘子稍等，我这就去买。哎，这么快就买回来了？馄饨不会是生……怎么是你？安宁，这是去年七夕你要送给我的花灯，我修复好了。我知道这兔子灯是阿宁亲手做的，所以特意捡了回去，花了1天1夜才修复好。你看，是不是和当初的一模一样？你曾说兔子红眼，奇形怪状，让人看了不舒服。我每每画兔子，从不染红眼睛。这根本就不是同一盏灯，顾公子，过去的已经过去了，你记不住，我也忘了，请你以后不要再纠缠我了。不是的，我没有忘记，只是那盏兔子灯被人踩碎了，我怎么修复都修不好，只能另做一盏。阿宁，你没忘记，你还记得我不喜欢兔子红眼睛，你记得我的所有喜好，所以你还是爱着我的，对不对？你魔怔了。阿宁，我去城父亲是被逼无奈的。我知道，因为你碰了他的身子吗？不是因为这个。我之所以娶程父亲，是因为他身上有一份我父亲贪赃枉法的证词，那份证词一旦被暴露，我顾家就会被满门倾覆。我曾经试图用金钱引诱他交出那份证词，可是他没同意，我只好又以深情。在成亲那晚，他已经将那份证词交给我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被他胁迫。安宁，你回到我身边好不好？
我以后一定会像曾经许下的诺言那样，一定会守护你的一生一世。顾云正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放弃了我们5年的感情，改嫁他人吗？不就是因为程父锦吗？非也，一个程父锦我还不放在眼里。我心冷的是你，你对我感情的态度。你轻易的放弃了我们多年的感情，连听我解释的机会都不给。今日有程父锦胁迫你，你妥协；他日再有徐父锦，你又当如何？你会因为一点小困难就选择放弃我，又为了留住我这个还算喜欢动玩具，造就你会娶我的假象，引起谣言纷纷，害得我难以悔婚。你根本就不爱任何人，你爱的只有你自己。你根本不配被人爱。顾云正，我无比庆幸没有嫁给你，以后别再见面了。安宁，我是真的爱你，安宁，我发誓我是真的爱你，我再也不会碰别的女人。安宁，安宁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的余生不能没你啊，安宁。安宁，顾郎，是你不爱你，你就跟我回去吧。都是因为你这个女人，害得我跟安宁离心。你滚！我不松手，要么死在你身边，要么你就跟我回去。我已经休了他，我现在跟他没有任何关系了，安宁。顾云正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的离开跟程父锦没有任何关系，你跟他怎样，我一点都不关心。安宁，你不是不相信我吗？我现在就向你证明，我对他有没有感情。夫君，救救我！谁是你夫君？安宁，你稍微等一会儿，等那个女人死了之后，我们2个隔阂就消失了。顾云正，你疯了，真是疯了！顾云正，我给你的证词是假的，真的还在我手上。安宁！娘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他们怎么回事？无关紧要的人罢了。夫君不用管，我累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好，我们回家。夫人，我骗了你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顾云峥说的是真的，这门婚事确实是我费尽心思求来的。3年前我对你一见钟情，可后来找人打听，才发现你有一个相爱的竹马。当时觉得惋惜，但我一直都希望你能过得好。前些日子我听说沈夫人在帮你物色一门亲事，打听之下才得知你的事，我便立刻前往京城向岳丈提亲。那你的身体……装的，你一日不肯成亲，我便不会死心。娘子，你会怪为父骗了你吗？我不怪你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。如今既然我们是夫妻，就应该相互扶持下去。不过你以后不准再骗我。不敢了，为父以后再也不敢骗娘子了。
娘子，我听说新婚夫妻太久不圆房，女方会被说闲话的。切，谁说的？就知道买孙，你是我见过最没用的男人。滚！你就知道对我发脾气，可这有什么用呢？你最爱的沈宁，说不定现在正在谢怀燕的身下辗转成欢呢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孬种，人家都已经变心，你却连自己的妾室都不敢睡。我说你是没种的熊抱，难怪沈宁会弃你而去。闭嘴！你想死是不是？你杀了我吧，杀了我，你就更没有流淌在自己的龟壳里了。一个喜欢勾引男人的贱货，今日我就成全你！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阿锦，我若是能早些遇到你就好了。我要娶你，8抬大轿，3媒6聘，一个都不能少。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纳入族谱的贵妾，就算是沈宁，也休想欺负你。不是告诉过你，别再做这些费眼睛的绣品了吗？娘刚说完，你又来说我。我要是再不做点女工，要无聊死了。好吧，不过以后这种捡东西的活儿，你一定要教我。娘子，刚才我接到京城传来的消息，顾云峥因为虐杀妾室，被判了流放3000里。娘子，你要去送一下吗？有些人相见不如不见。娘子说的对，是我多言了。今天阳光不错，为夫陪娘子逛逛街吧，省得无聊。好，走。从石头光如桥，半生孤